这家老吕连工都不干了，一听蘑菇出来了，急忙来采蘑菇来了。哎呀，这家伙采了一上午啊，总算看着蘑菇了。这手的肉肉的，多好这蘑菇！这家一大堆呀、下小雨喽！哎，这蘑菇真好。啊，这个可惜了，这个家落圈了，回去直接吃行。哎，这两顿就干一盘子。这个呀，才是我们东北的纯真蘑呢。这蘑菇丁，这要晒干了炖小鸡儿，那老有味儿了。哎，带劲！都搁这树根底下长啊。哎，老伴儿，不行，咱回家杀小鸡儿吧。这蘑菇多好。小鸡炖蘑菇啊？行。这家的上午我跑的，跑了1多小时，嗖嗖就是走啊，没看着蘑菇，没踩着。到这儿这么大会儿就踩半头。哎，这真好，顶着小雨采蘑菇，哎，带劲。小蘑菇丁，纯真蘑。这小蘑菇丁啊，这样正好。能采蘑菇啊，教师了也高兴。这蘑菇没事，带劲。看这蘑菇都长在这个树根上，这是扫条啊。你小点声，你再大声都给人招呼你。大伙儿采吧，怎么有那么多呢？这是大自然的馈赠，大伙儿谁看谁采吧。哎，带劲！这蘑菇多干净啊！回家摘吧哈，回家摘吧。真好。你说我采我就招呼你，干招你也没动静，干招你也没动静，完招好几个人来。要不是早都满桶了，你要过来的话，这上午我就跑下道了。这家嗖嗖你跑的。这山也大，也听不着啊。咱喊也没动静啊，浪费了一个多小时。你要过来，咱俩就采满了。这个挺好了，也没少采了。那行，没白来。这个山吃饭是香啊。嗯，着急了吧？第3个了。刚开始来前啊，碰着好几个人，那不都走了，没踩着。没踩着，这没白跑，挺好。咱这运气挺好呢。88草车还没少找呢。那这咋这么香啊？一会儿吃完饭咱溜达。溜呗，咱溜溜是吧？嗯呐，天还早呢，也不咋下雨了。行，一会儿再溜溜。我这第4个了。